Hello， 大家好，我是 River。原本打算23跟24集放在一起聊，但后来发现光是一集的文案就写了很多，所以最后决定还是分成两集来谈。而今天要先来和大家聊聊第23集，建议各位先把动画看完之后再来看这一支影片，接着就进入今天的主题吧。如果你喜欢排球少年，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也别忘记开启小铃铛，这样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最新的影片通知。上一集虽然屋野因为失掉了关键的一分而士气大挫，但在见识到了日向那股对于排球纯粹的热爱之后，队员们又重新振作了起来，并在之后将比分追到了只有一分差，比数来到18-17。看着屋野的士气不减反增，大和崎再次换上了北队长。在上场之前，北曾经问过黑须教练，在这个时候换上自己是不是想要消极的防守，不过教练却对他说，你是我最大的进攻。大和崎这支球队其实就像是一辆马力非常强的超级跑车，0到100公里只需要2到3秒的那种，但通往终点的赛道不会只有直线，会有弯路，也会有其他的竞争者。这时考验的并不是车子的速度，而是使用刹车的时机与技巧。北所扮演的角色就是大和崎的刹车。相比其他球队，大和崎进攻的手段实在是太过多元，小明的三手快攻、阿兰的强扣、风兄弟在攻守与二传之间的来回对调等等，这对球往另一边的防守球员来说可是一大挑战，尤其是对每一球都精心思考的月岛来说，不仅考验耐力，也很消耗脑力。在经历了将近三局的高强度对战，月岛的体力也已经快要见底了，拦网的速度变得迟缓，就连扣球的高度也大幅下滑，导致影山错过了举球的高度而发生的失误。不过两人在沟通之后也立即的调整回来，并在之后靠着一记快攻抢回了失分。随后发球权轮转到了东风身上，这一次他用了全力发了一记强力跳发，拿下了无助球得分。这一球动画显示是落在白线内，但其实原作是不偏不倚的砸在白线上，虽然只差那么一点点，但打在白线上就是比较有魄力。这边不得不称赞东风的心脏真的有够大颗，在最关键的决胜局后半，而且是在落后两分的情况下，这个时候无论是谁来发球，那个压力绝对是比亚历山大还要大。我觉得没有软手并且稳稳的把球给发进去就已经很值得鼓励了，更何况东风今天的发球进球率也没有到特别高，只有50%左右，而且上一次的全力发球还是个出界球，他却还是能够毫不犹豫的用100%的力量去做进攻。这种越到紧要关头越无所畏惧的态度真的是王牌的典范。看着东风漂亮的 S 球，公佑和公治的肚子也开始饿了起来。在双方一阵激烈的攻防之后，又看准了时机从后排起跳，想要和智再次配合打出双子快攻逆转型，但是时机没有抓好。眼看这一球要变成失误球的时候，北突然从后方扑了出来，把球打回屋野的场内。随后屋野全员同时起跑，准备进行多人同时进攻。影山最后选择把球举给了后排的大地，而这一球大地扣向了北，并让他接触场外，球最后还砸在了大和崎的布条上。我认为这一幕是有含义的。时间稍微往前拉，前面月岛因为体力下滑的关系而没有扣到影山的球，球最后直接落地变成了失误球。当时北在心中认为那一球大地应该是有机会可以救到的，其实月岛的状况大地都有看在眼里，只是他并没有选择去 cover 月岛，而是把注意力都放在了进攻上。对大地来说，他并不是为了补救队友的失误而站在球场上的，接球只是他的职责之一，他和其他队友一样都是为了得分才站在那里。过去的大地很少执行后排进攻，在和道和崎的这场比赛中也只有先前为了阻止公佑的发球而打过一次，不过这些都已经是过去的事情了。不仅仅是道和崎，屋野的球员也会在比赛中不断的成长茁壮。大地那一球后排进攻从北的手上弹飞，并且砸在道和崎的布条上，其实就是象征着现在的他也比先前的他还要更上一层楼。其实我以前觉得大地跟北不仅是所扮演的角色，就连球风也很相似，但当我重新回过头来再次看这段剧情的时候，对于这两位选手又有不同的理解。他们确实都是默默守护着队伍的角色，但在打法上却属于不同的类型。北是一名专职防守的选手，比较像是队伍上的第二位自由球员，而大地则是一位全能型选手，会视情况来平衡队伍的攻击及守备。当队伍需要加强防守时，他可以担当队伍的第二位自由球员，而当队伍需要进攻火力的时候，他能立即转换成攻击手。这两者并没有好坏优劣之分，不同风格的球队所适合的球员也会不一样。大地的后排进攻让屋野追平的比分，比数来到20-20。然而屋野在进攻端上其实是有弱点的，也就是发球火力的断层。由于月岛和日向的发球还不够成熟，当他们发球的时候是最容易被对方抓到反击机会的时刻。相较之下，大和崎除了角明是用上手发球之外，其他人几乎都是发跳飘球或是大力跳发。在东风发完球之后，
乌野的下一位发球员就是月岛，而他只发了一球就被公佑抓到了机会，用二次进攻得分。另一方面，阿兰则是利用强烈的发球为队友创造了进攻机会，这个差距也让道和奇再次拿到了领先优势，比分来到了24-22。道和奇握有两个赛末点的机会，这可以说是乌野这场比赛以来面临到了最大危机。随后，阿兰在第二次发球的时候发了一记强力发球，想要一口气结束比赛。虽然球路被东风掌握到，但一传偏离了二传手的位置。就在这个时候，岭山迅速的跑到了球的下方，并且分毫不差的把球举给了田中。这边动画有点可惜，没有把岭山完整的跑动过程给呈现出来。从原作的画面来看，东风在接球的时候，岭山其实还在往前的位置，所以他应该是在之后才移动到三米线的后方举球，并不是像动画那样直接从画面的右边跑出来。然而，田中想要扣小斜线的意图早已被道和奇看穿，球硬生生的被篮网给挡了下来。只要这一球一落地，就宣告乌野输掉了比赛。那个瞬间，不知道有多少观众的心脏和护子姐、大地以及东风一样，差点停止跳动。不过就在这个时候，乌野的守护神西谷他不上前把球碰了起来，随后隐山用劈腿的姿势将球举给了身后的日向，打出超快攻。虽然这个画面只用几秒带过，但隐山这一球真的举得非常极限，一般用上手举背块就已经很难了，劈腿外加用下手举背块，这到底是什么怪物？而后日向这一球虽然被阿兰接到，但一传的轨迹并不是很好，球的高度大概也只有到球网的下缘。然而公佑直接下腰用上手把球举给四号位的引导，双方的二传手都用非常极限的姿势举球，宛如神仙打架。由于田中在第一局的进攻不断被篮网给挡下，尽管即使在中盘的时候完成了小斜线，但终究和双子快攻一样是临阵磨枪的招式，再加上道奇的篮网相当难缠，田中今天整体的得分率并不是特别高。也因此田中在第三局中盘的时候要求隐山暂时减少配给他的球。话说你们一定要再往前谈论这个话题吗？对面的公佑都听得一清二楚了，以田中的个性和他那顽强的心理素质，其实很难想象他会提出这样的要求。不过这也就表示道奇篮网给的压力就是这么的巨大。然而这个要求被隐山一口回绝了。如果是以前的隐山，应该会答应田中的请求，因为有国中时期的教训让隐山知道二传手不能一味的要求队友跟上自己的节奏。所以上了高中之后的隐山从要求别人跟上自己转变成了自己必须要去跟上别人。但是在经历了国青集训以及春高前与义达工艺的练习赛之后，隐山开始意识到无论是要求别人跟上自己或是自己必须要去跟上别人都不是最佳解，真正的举球应该是要由攻击手和二传手一起完成的，这是一个双向的过程，在跟上别人的同时也应该要要求别人我需要田中学长的攻击，这句话并不是鼓励，而是一句充满信赖的胁迫。虽然田中的进攻屡屡被挡下，但隐山很清楚今天田中的状态并不差，而且他也知道小斜线并不是田中最擅长的武器。不仅如此，虽然只有一点点，但在田中打出小斜线之后，道奇的篮网确实有在防范这个球路，所以现在正是让田中发挥的最佳时机。为此隐山举出了离标志感更近的球，让田中可以有更多的攻击选择。随后田中扣出了压在线上的超级直线球，化解了道奇的第一个赛末点。或许是想要记住刚刚那一球的手感，又或者是因为举出好脱球而感到信心大增，隐山摆出了双手合十的动作。接着发球权轮转到了隐山身上，如果这一球发球失误或是发得太好接，那等待着乌野的就会是败北。不过这对早已进入心流状态的隐山来说根本不是什么危机，此时的他心中就只有把球发进了这个目标。隐山的第一球直接让公智接飞出场外，这边动画有公佑想要绕过裁判席去救球的画面。坦白说，如果球是弹到对象的球场，跑这个路线其实是不太靠谱的，距离太长了。而在原作中，公佑其实是直接从球网的下方跑过去。随后隐山的第二球则是在击球的瞬间改成放小球的模式，让道和奇的球员措手不及，公智只能勉强的把球给碰回去。抓准这个机会，刚发完球的隐山马上跑到了前场，并看日向打出了怪人快攻。原本道和奇还握有两个赛末点的优势，却在隐山惊人的表现之下被反打出了一波3-0的攻势，反倒变成了乌野的赛末点。最后是在阿兰的接球与公佑的穿针引线下才阻断了乌野的攻势。如果这场比赛最后是乌野赢了，单论表现的话，我想隐山应该会是这场比赛的最有价值球员。
领山和公佑的表现也让道尔奇的李石以及另一位应该是替补二传手的球员不禁感叹到自己与天才的差距是如此的遥远。不过一旁的北却有不同的看法，他认为那些会被称为天才的人并不是天生就那么厉害，他们的成功是因为每天都做着比一般人还要更高强度更高效率的训练而得来的。如果认为他们一开始就这么厉害，其实是一件非常失礼的事情，因为这样就等同于否认了他们所付出的努力。在北说话的同时，场上的球员也一直在进行激烈的攻防，尽管隐山进入了心流，但他的体力终究还是有极限的。领导的一记重扣被西谷接了起来，但球也弹往了对方的球场。为了不让道尔奇拿到机会，隐山很勉强的起跳，想要用单手举球，因为相信隐山一定会碰到球，日向也随即起跑，但隐山最后只能用手指微微的拨到球，没办法准确的把球举给日向。不过日向却用他那超乎常人的球感，用脚把球踢过网，并且拿下了分数。这一球虽然是物野得分，但自我要求很高的隐山却很不满意。然而日向却不以为意，只是很单纯的要隐山在之后也要把球举给他。对日向来说，就算球举得太短或是太远，只要是二传手全力举过来的球，他都会全盘接受。而这一点也彻底感动了公佑。我想对所有二传手来说，没有什么会比和一位对扣球如此渴望的选手一起搭档打球还要来得令人感到高兴的事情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如果这场比赛最后的赢家是屋野，你会把最有价值球员颁给谁呢？而如果最后的赢家是道尔奇，你觉得又是谁最有资格拿 MVP？ 欢迎在下方留言与大家分享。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别忘了帮我下喜欢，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及按赞追踪我的粉丝专页。我是 River， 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见。